法警借护下戴口罩的陈姓男子，就是牵扯杀人案获判无罪的被告。谢谢，谢谢。听到自己无罪那一刻，他在法庭上跟母亲说：“太好了！”还强调30万交保可以晚一天给，只是亲友等不及，马上筹钱换自由。4年多前，新北市中和这间汽车旅馆发生枪击案。当初警校到场，发现刘姓死者当场没命，拉封锁线仔细采证，事后认定死者的老板陈姓男子涉嫌重大。检警认为犯案后去藏毒品到另外一家汽车旅馆梳洗的陈姓男子，替死者喂食大量毒品，最后开枪杀人，动机跟感情因素有关。不过被告从头到尾都否认，强调枪毒都是死者的，只是1、2审法官不认同这样的说法，判刑15年。案件上诉更1、更2审，刑度少了1年。更3审法官认为死者有服用毒品情况，现场没有打斗捆绑痕迹，救护车还是被告叫的，传唤证人后不排除死者吸毒后还有意识，再加上案发前死者与人微信语音联络，背景音听得到被告睡觉打呼。法院基于罪证有疑，立规被告的法则，改判无罪。惯用右手的人可能用左手开枪，所以我们也没有办法用这个理由来断定死者他没有用左手来开枪的可能。来到被告母亲开了小吃摊，地上还放了一盆新的炉炭，似乎要替陈姓男子去霉运。附近民众说，宣判前一天，被告母亲才到对面的土地公庙拜拜，祈求官司顺利。哦，安尼真的。官司大逆转，陈姓被告交保，不过得限制住居出境8个月，但这自由还有变数，检方还能上诉。TVBS 新闻综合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